好，这个影片要用 Codeforce 来做这个 EF-Code 的资料库连线。那跟上一节课 Database First， 其实你这两种，你选择一种你喜欢的方式做使用就可以了。那比起这个 Database First，Codeforce 就是所有的东西都要在 Visual Studio 这边作业。那也就是说，本来我们在 SQL Server SSNS 上面做的这一些动作，我们都移到程式来做了，我们就不开启 SSNS 这个 SQL 资料库的这个管理界面。那简单来说 ，Codeforce 的就是都在这边VS 这边打好相关的程式码，然后尽量不要碰到资料库。但话虽这么说我们首先还是得要在资料库这边做一个起头。什么样的起头呢？我们必须要把我们要用的那个资料库在 SQL Server 这边给它建出来。比如说我们要用 Web 资料库，然后账号也要给它建立起来。那账号跟资料库的关联，我们也要在这边先把它设好。这个头是一定要起的，没办法，不可避免。但其实是有办法避免，就是你在 VS 那边用的账号是一个有系统权限的账号，那这些可以不用建起来，但是不太可能这么做啊。我们用的账号一定是这个 Web 的账号，一定是这个专属的账号，不会是用一个系统的账号。那但是如果你用系统的账号的话，它是连这两个都可以帮你建起来的。但是我觉得这种情况比较不会发生，所以我们这边还是先建好 Web 的资料库跟登录使用角色。那这账号跟这个资料库是已经做好了关联，就是这个账号可以去读这个资料库。好，那我们 SQL Server 的动作就做到这边为止。接下来我们所有的动作都在我们 VS 这边来做。好，那首先如果有看过上一节 Database First， 我们一样要装两个套件。第一个就是因为我们要用 SQL Server 嘛，所以我们一定要装这一个 SQL Server 的套件。那另外一个，因为我们这边一样要下指令，那下指令要用的套件就是 Tools， 所以我们这边把 Tools 也安装起来。好，这两个安装完之后，我们这边就可以关闭了。那接着的话，我们先建立一个 Model 资料夹，也就是说，我们开始来建立这个我们想要在资料库里面建立的资料表，我们必须要在 VS 这边把它敲出来。那这边我们先创一个 Models 的资料夹。好，那我们想要新增一个 News 的资料表，那所以说我们这边会先加入一个项目，然后是一个类别，然后这个类别就是 News 的一个类别。好。那接着我们就要在这个里面打上我们这个资料表要的这个栏位的名称跟它的一个资料形态是什么。那这边的话我已经打好了，我就直接复制过来。就是这一些，这跟上一节 Database First 我们在资料库建立的这个资料栏位跟资料类型是一样的。我这边就把它变成，我本来是在 SQL Server 建，现在变成我在程式这边我自己把它敲出来。那我们 News 的资料表建好了之后，我们还要来建一个东西，就是一个 DB 资料库的物件。那如果说我们今天我们刚刚那个资料库叫做 Web 嘛，所以我们可以这边就可以取一个 Web Context 的类别它名字就叫这样，这是一个习惯啦资料库物件就叫这个名字。然后接着我们要在里面打一些程式码什么程式码呢？首先我们要先继承这个资料库的物件直接继承它才有它的相关功能。接着在建构子这边打上这样的一个参数。那最后我们要告诉我们资料库说我们这个资料库有什么资料表。那我们这边就是打一个 public dbset， 然后是什么东西呢？ News 就是我们刚刚建的这一个
news 资料表。那这样子我们就知道说，我们这个资料库里面今天会有一个 news 资料表。那我上节其实我在 SQL Server 那边有建了3个资料表，不过这边我们就先建一个当示范就好，另外2个就留给同学自己去做练习。好，那这边已经建立好了，这边就是说我们今天这个资料库我会有个 news 的资料表，那 news 资料表的栏位有这一些，那资料类型就是这一些这样子。好，那资料库跟资料表我们都在程式这边打好了。好，接着我们要到这个算是参数档的地方打上我们资料库的连线字串。什么连线字串呢？就是我们今天要连我们的这个 Web 资料库要用什么样的账号、什么样的密码去做连线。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刚刚必须要在 SQL Server 那边去做一个设定设定好之后，我们在这边就打上这个资料库连线字串。那位置就是 127.0.0.1， 那目标的资料库就是这个 Web 资料库这一个。然后所使用的账号就是 Web， 那我的密码是123456，那这边的话是无条件信任这一个资料库的凭证。那打上这样的参数，我们就可以先存个档，最后我们再回到这个有点类似设定档的地方，做一个依赖注入的动作这是什么东西呢？依赖注入算是这个 code 里面相当常见的一个用法，就是这以后会再讲，这边你们照打就好了。那比较值得关注的是这一串是什么意思呢？其实这一串的意思就是请你到这个参数档里面去抓出这一个的值。那这个的值是什么呢？就是这里这个名称是对应的，也就是说今天这一段里面其实就会等于这一段这一段会等于这一段，但是因为我们不可能把这一个资料库字串这么敏感，或者是可能需要修改的东西写死在程式里，所以通常我们会写在这个参数档里面，也就是这里，然后再在程式之中去把它抓出来，所以会有这样的写法。那也有很多地方可能会用到的参数都会这样写，而不会把它写死在程式里面。好，那这边做设定完之后，其实我们就可以来开始下指令了。下什么指令呢？这时候我们要先找到套件管理主控台。那如果你没有的话，可以在这边给它开起来。接着我们就要来下一串指令，这个指令有点像是一个初始化你这一次资料库要建立什么资料表内容的一个算是一个记录档。那第一次是初始化，那第2、3次就是更新。那第一次初始化我们要下这个指令。好，那这样子就代表说你成功下，那可以看到这边多了一个有点类似记录档的东西。那这边就是记录说你第一次的变化是想要做什么事。那这边大概就是在讲说你要建立一个资料表，然后名字叫 news， 然后里面有这些栏位。但是我们这些不太需要去了解知道说这个动作就好。那这边记录什么基本上也不太需要了解啦。你有兴趣睡不着觉的时候可以进去看一下。好，那这个指令下完之后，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指令，就是我们要将我们今天所写的这一个资料表 news 给更新到我们的算是逆向的，依照我们 code 这边所写的宣告的东西，在资料库建立起相对应的资料表。那可以看到现在这边 Web 的资料库里面是没有任何的资料表。好，那接着我们就下一个指令，让它依照我们的 news 的这个类别，把它建回我们的 SQL Server， 叫做 update database。好，那这样基本上没有什么错误的话，代表说应该是成功的建立过去了。我们就来看一下，重新整理有没有看到多出了2个资料表？那这个资料表是 Coforest 在记录每一次更新的一个变化的资料表，我们这边就不理它了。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系统要用的资料表。我们先可以看一下它设计
长得怎样。那如果有看前2节课的人，应该可以知道说，我在做 SQL Server 教学的时候，这个好像跟我当初在这边自己建的不太一样。比如说这2个栏位应该是不允许空，然后这一些比如说我的这个标题可能不想要 max 这样的长度，那这样子的话，我们要怎么样去告诉他我们想要的一些资料类型的设定跟允不允许空，甚至这边预设参数，我们也要告诉他我希望有个预测参数，这样要怎么去做呢？我们再回到 VS 这边的话，我们就要去做一个进一步的宣告。什么样的宣告呢？因为你要告诉他嘛，他才会知道你想要什么所以我们必须要把我想要什么都给写出来。接着的话要怎么写呢？我们就来写一下，不过太多了，我们这边就用复制的。虽然用复制的，不过我们也来稍微讲解一下这一串内容到底是什么。这一串就是说，当我就是 model 创造的时候，我要做一些事情比如说今天 news 的这一个资料表，我想要一些细节，我想要去里面设定。比如说这边我就设定了一个 ID， 我想要有一个预设值，然后这个值是一个 new ID。那这个内容这一个我必须要是必要栏位，那这个宣告下去就是说，你这个栏位不可以为空在这边宣告。好。那这边又多出一个新的说法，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是说我限制这个栏位就250就好，那也就是说你要把所有你想要的东西都给打出来。好，那看到这一堆是不是已经有点不想用 Codeforest 了？是不是想说直接在这边用点一点的就点出来就好了？那这个当然就是自由选择，有些人就很喜欢敲扣，那有些人就是比较喜欢用界面，那像我个人就是比较喜欢用界面，能用界面就用界面。那但是有些人是不管怎样我一定要敲指令，那 Codeforest 就很适合你。好，那接着我们这个打完了之后就存个档，然后我们还要再下一个指令。下什么指令呢？刚刚我们在初始的时候有下一个初始化的记录指令，那接下来我们就不能再下那个初始化，我们要下的是更新的指令，就是这个。我的表格有做变动了，我要跟你讲一下。然后这后面这个是可以你随便取的，它就有点像一个备注一样，说你这次到底做了什么事啊？那这边我们就简单备注一下。那这边我就说我的news 资料表有做一个更新，所以我就写 news up， 然后 enter 下去。那基本上这边有一个好像警告的东西不影响运作。其实它这个警告也不是算一个错误，它只是说因为我们有做了一些栏位调整，那这有可能导致你原来栏位可能本来有存了一些资料，因为你这些栏位调整而造成这个资料可能会有一些损毁，但是这只是可能不见得一定会。那这个就要看你自己的调整的功力了那这边的话可以看到，这边多了一个记录档，就是记录说这一次你做了跟上一次多了哪些变化这边就是简单记录一下。那基本上你也不用了解接着我们就要再下一个指令了这个就是熟悉的刚刚下的这个指令。这个指令就是把我们这边宣告写的东西再把它建回去。好，我们这边就 enter 下去。好，那基本上没有错误，代表说应该是成功的建回来了。我们再来看一下它有没有被改变。有没有看到这边的已经被改成250了，然后刚刚允许空的状态也已经被取消了。那再来看一下这边有没有看到预设参数也都上去了所以说刚刚那些指令就是在告诉他说我的资料库请这样帮我去做宣告建立。好，那但是这些真的是自己要敲出来，真的也是我觉得是蛮累的一件事情。好，那可以说这边其实算是多了 database first 多了不少事情在 VS。那当然因为
本来在 SQL Server SSNS 界面这边建立的事情，都把它变成用 code 把它打出来了，所以会变得很多事情。那你会说这样的好处到底是什么呢？大概就是你不用一边开这个一边再开这个。有时候你在写程式，你可能这边新增栏位，然后新增完之后再回来这边再打再去做更新。那这样就两边跑嘛。那如果今天你用 Codeforce 就是你这边改一改之后，下个 update database， 然后这边就更新了，也就是说你不用开 SQL Server 这边，你完全就是开一个 VS 就可以做好所有事情。那其实微软一直有想要把很多事情就是单一整合化，就是用一种东西就可以做全部的事情，比如说像 Link 就是这类的一个东西。那但是最后好不好用，大家买不买单，当然就见仁见智了。好。那最后我们当然要把我们的这个资料库里面去连看，然后把它资料取出来，才知道说我们今天这个 Codeforce 是有没有完成成功的设定。但是因为我们现在今天里面是没有资料的嘛，那怎么办呢？那如果说要秉持着我们就是不想碰这个 SQL Server 这边，那我们有一个做法，我们可以建一个记得的 data 的类别。那这是什么东西呢？我们就可以在里面宣告一些东西。宣告什么东西呢？我这边由于写的东西也蛮多的，我直接复制那这个东西是在写什么呢？这个东西简单来说就是帮我新增一些资料进去。那但是是在什么情况下新增呢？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个 if， 在资料库然后 news 资料表没有任何资料的时候，这边是有，加个惊叹号就变没有的时候，请帮我新增这些内容进去。那这一个类别大概是在做这一件事情。那接着，当然不可能你随便写个档案，它就会执行这个动作嘛，所以我们一定要在某个地方告诉他我要执行这一件事情。那我们就要在这个算是有点设定档的地方。找个好位置放上这一段程式码。那这一段程式码简单来说就是说，请帮我执行这个 seed data，然后这里面的这个，它这样就会在我们程式一刚开始第一次启动的时候就做这件事。那做这件事的前提是我们 news 资料表是空的，然后它才会做里面这一些事，然后最后存个档。那这样子是在做这件事情。那这个东西其实并不是 Codeforce 专用的，你 database 也可以用。那因为我们今天是尽量不想要去碰 SSNS 这一个界面软体，所以我们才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做一个初始资料的新增。好，那这样子我们就确定了会有资料。好，那这种小技巧还可以用在很多地方，不过这个就留到我们之后有机会再讲。那接着我们这边接下来的做法，基本上你有看 database first 捞资料的方法，这下面就都是一样的。首先我们就是建立一个 news 的 API， 那这边我们就新增项目，然后选择这个读写动作的 API。好，给它建立起来。好，接着的话，我们就要用这个依赖注入了。那依赖注入是什么呢？这个我们之后会再讲。总之就是我们这边做的这个动作就是依赖注入。那这边注入一个资料库物件，我们在这个程式的 control 这边要怎么取得那个物件呢？我们首先宣告。我的资料库物件在一个全域变数的地方，接着在建构值的地方，你有注入这个物件，在这里就可以得到这个物件。接着我们就把得到的物件给这个全域变数，那给了这个全域变数，接下来我们下面就可以做使用了。好，那这个是一个依赖注入的写法，但是如果有用不是依赖注入宣告资料库的一个写法，可能会有这样的写法。那但是这种写法要自己管理好生命周期，那可能有些新手他连这个 U 型都不会使用，甚至老手一个疏忽，时不时都会踩坑，让系统整个爆炸，就是资源耗尽等等有的没的。但是我们今天这个依赖注入的写法，其实就是由 Netcode 这边帮你自动管理好生命周期，然后资源的释放也都是他帮你管理的好好的，所以基本上你就是尽管用，不用担心踩什么坑。那既然来到了这个 Netcode 时代
就改用依赖注入的写法哦，不要再用以前这种写法了。那为什么我会特别这么说呢？因为我发现很多内扣专案不知道怎样，大家还是放不下以前的写法，就还是一直用这种写法哦，不用这种依赖注入的写法。那不知道是放不下，还是觉得不想学新的哦。但其实这没有很难。但我觉得既然你都来到内扣了，就换过来吧。好，那最后我们就要来取出我们那3笔资料了。怎么取呢？我们这边 news。那我们回传当然是 news， 所以我们这边改一下啊，资料类型。好，基本这样子应该就可以。如果设定上没有任何错误的话，应该就可以捞出3笔资料。好，现在我们就要来看看能不能捞出那3笔资料。那我们现在资料库里面是没有资料的。那当我按下启动不侦错第一次执行程式的时候，它就会帮我们把 sheet data 的资料给塞进去。那我们按下启动不侦错，有没有看到捞出了资料？那这时候我们再回去资料库看一下，有没有看到出现了3笔资料，代表说我们刚刚的不管是我们依赖注入取得资料的这个设定，资料库连线设定都没有问题之外，我们的这个系的 data 也有正确的被设定上去新增了这3笔资料。好，那所以说资料都捞出来，代表我们这一次的设定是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不过看到这边，我觉得应该是很多人不想要用 Codeforce， 因为应该是觉得要手打的地方实在太多了啊。没关系，我觉得很多东西就这样，方法很多，那你就是选择一个你喜欢的开发方式就可以了。那顺带一提，可能有一些已经本来就有一些经验的人，可能会跟我一样，对刚开始接触 Codeforce 的时候有个疑问，这样子是在开发环境可以这样做，难道我在正式环境的时候，我要去用 VS 一些 Codeforce 的指令去更新我正式环境的资料库吗？当然不是哦，其实做法跟你原来的做法一样就好。因为就算你是用 database first， 其实你在资料库所做的任何动作，你都是在开发环境的资料库去做。那等到你正式的环境，你会怎么做？可能你会把开发环境的 SQL 给汇出，然后去正式环境去做更新，或者是用一些精灵的方式等等，或者是给 DBA 指令，请 DBA 帮你更新到正式环境。那 Codeforce 的做法当然也是一样，你怎么玩，你本来就是都在开发环境这边玩。那玩完了之后，你的开发环境的资料库就是一个符合你程式这个系统程式的一个资料库。那这时候你再去汇入你用 Codeforce 设定好的这个资料库的一些相关资料表的 SQL 等等一样，就是给 DBA 去做一个更新。所以这两者的差别其实只是在 database 你是自己操作 SQL Server， 那 Codeforce 的则是你操作 VS， 然后指令工具帮你建你开发环境的SQL Server 所以可能会有人会有点误解，说以为说是不是用 Codeforce 的方法建出来的资料库，你一定也要用 Codeforce 的方法去建正式环境的资料库不用基本上你就是两个资料库是一致的，不管你用 Codeforce 还是 database first， 你的程式都是可以运作的不用特别要用 Codeforce 的方式去建你正式环境的资料库，不需要一样是把你开发环境的 SQL 拿过去正式环境更新就可以了。那今天的这个 Codeforce 的这个教学影片就有一点小复杂的，要到这边，谢谢收看。